我爸爸打鼾。作者七星潭。我爸爸打鼾，是降落傘飄搖下來，快到地，呼一聲又上去了。我爸爸打鼾，是冬天的汽車的發動，走動了，吐吐吐，衝幾聲又停止了。我爸爸打鼾，大家都知道，告訴他，他就是不肯承認。錄音給他聽，他說沒聽過，絕不是。我自己的聲音還沒聽過嗎？你們真是胡鬧！